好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来感受一下仙洞的魅力。嗯，真的是蛮特别的，所以我那时候看到就想说要来。嗯，哇，灯光都有布好，没错，非常好，超级赞，果然是有游乐园区的分别啊。好像就这里比较特别而已，刚才一开始是傻眼。对啊，觉得这比较好看。嗯，真的赞哦。好美的地方，看看那上面壮观。嗯，哦，不是，他说一块是宝莲灯的样子的，笑死，的树的弄出来的东西，好赞哦，这里有几万，100块值得，值得。我那时候以为他要收175。哦。因为今天是平日啊，哦，对，平日是会更便宜。总长175，嗯，它的175该不会跟这个有一点关系？啊，所以说它的收费吗？对啊，笑死，笑死，这么巧这样。啊，它的纹理都好好看哦。当然啦、啊，超过8K 的纹理耶。嗯，哦，这好恐怖哦。还好吧。感觉。比较危险，那只能说你不信了。对，真的。小心。没发现，注意点，他这知道。嗯。我们等一下要走很快到吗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要啊。怎么可能就这样走？你以为啊？那好。又不是走马看花的人。嗯。现在有客人来。哎呦，抱歉哦。哦，没事。哎，你这你好。哎，雅哥。好嘞，你雅哥。哎。他咋麻烦？抱一口。哇，我还有哎、欸，应该出去就是了，就是什么？出口啊！啊！你好呀，你好呀！哎呦，哎呦，这么水果哎！不是吗？太胖了，还走不出去哦。哦，家仔太瘦了，两个鬼。好、哦，家仔太瘦了，无爱大哥。哦，这很难走。哦，刚刚好，不多也不少。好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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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就查了一下，其实好像蛮值得。我本来以为很小哎、欸哦，本来以为一两颗石头就没了。我也是，结果那么大。对，还蛮大。走吧。赞了，原来大自然可以变成这样。哎，我完全没有体力。你太矮了。哦，不是。刚好两个棍。还要整体啊，不过没有你们那么夸张。哈、啊，你看我要大颗哦。哎呦。我叫一个高点。我想出来啊，讲头壳热起来，我就讲，第一件啊，讲等下你啊就。